波西米亚狂想曲是一部以皇后乐队主唱弗瑞·莫卡的传记为基础的电影。这部电影展示了弗瑞·莫卡的成长和音乐生涯，从他年轻时的梦想和努力，到他成为音乐界巨星的过程。电影中也介绍了皇后乐队的其他成员以及他们在音乐创作上的贡献。除了故事情节，这部电影的另一个重要特点就是精彩的音乐。皇后乐队是20世纪最伟大的乐队之一，他们的音乐影响了整整一代人。电影中不仅有他们最著名的歌曲，例如 Bohemian Rhapsody、We Will Rock You 和 We Are the Champions 等等，也展现了弗瑞·莫卡是如何创作这些经典之作的。在演员方面，罗密·马利克的演技也是值得一提的，他成功的将弗瑞·莫卡的风采和性格表现得淋漓尽致，因此获得了奥斯卡最佳男主角奖。其他演员的表演也都很出色，使整部电影更加精彩。总之，《波西米亚狂想曲》是一部非常优秀的传记电影，不仅成功地呈现了弗瑞·莫卡的音乐生涯和贡献，也让观众更深入地了解了皇后乐队的音乐和文化。这部电影的音乐和演出都非常精彩，让观众沉浸在音乐和剧情之中。